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艾雅。我在中国大陆生活了20多年，如今又在泰国居住了15年。今天我想和大家聊聊中泰生活的那些差异。无论你是来自大陆、台湾、香港，还是其他中文地区，我相信你都会对这些文化差异感兴趣。无论你准备来泰国旅游、工作、定居，还是纯粹只想了解这里的生活，记得把这期视频看到最后。我会分享一些你可能没有听过的小故事，还有大家关心的安全问题、日常生活体验，以及各种文化上有趣的差异。我们开始吧。泰国的生活节奏给我的第一印象就是慢，无论是上班、购物还是处理日常事务，泰国人都显得特别悠闲，完全不急。而这种慢生活和他们的佛教文化息息相关。佛教讲究随缘和无常，泰国人相信很多事情都自有它的发展节奏，所以他们不会太着急，生活中也更愿意接受事情的自然变化。刚来泰国时，我被这种浓厚的佛教氛围震撼了。每天早晨能看到僧侣托钵，节假日去寺庙拜佛也是家常便饭，很多家庭甚至供奉佛像，这和中国的日常生活有很大不同。虽然中国也有佛教徒，但整体上佛教的存在感要弱很多，而在泰国，佛教的影响无处不在，不仅让社会氛围更宁静，也让人们对待生活和外来者时更加温和友善。这种慢而温和的生活方式和中国的快节奏形成了鲜明的对比。接着聊聊安全感吧。很多人问我泰国到底安不安全？其实泰国整体感觉还是挺安全的，特别是晚上逛夜市或者散步，街上都很平和。我经常带孩子出门，没有什么特别担心的。不过泰国的安全感更多来自于佛教文化带来的平和与友善，人们普遍热情温和。相比之下，中国的安全感更多体现在技术和系统上，比如手机支付、无现金社会让生活变得非常便捷，街道上有大量摄像头保护安全等，这让人感到便利和踏实。但在泰国，手机支付没有那么普及，出门需要带现金，公共区域摄像头也比较少，因此在泰国有些方面不如国内便利。如果外出，特别是晚上，也需要避免去僻静人少的地方。说到文化差异，打招呼方式也是个有趣的点。在中国，我们通常点个头、握个手就算打过招呼了，简单直接。但在泰国，见面大家都会双手合十，说一声萨瓦迪卡，这是一种特别有礼貌的问候方式。刚开始我还不习惯，老是忘记回礼，但时间久了，反而觉得这种仪式感特别温暖，每次见面都会感到被尊重。说到中泰两国的饮食文化，差异还是挺大的。首先是味道，泰国菜大多偏酸辣甜，特别像冬阴功汤、青木瓜沙拉这些菜，酸辣口味特别浓郁，让人一吃就很开胃。刚来泰国时，我对这种酸辣搭配有点不适应，但越吃越觉得这是一种很独特的美味。而在中国，不同地区的菜系风味差异很大，像川菜就以麻辣著称，广东菜则清淡鲜美，而北方人爱吃面食和饺子。还有就是饮食方式的不同，泰国人更喜欢个人点餐，自己享用自己的美食，而中国人习惯围桌共食，分享每一道菜。泰国的娱乐业有它独特的一面，尤其是对性别文化的包容性。大家可能都听说过泰国的人妖，其实人妖只是大家对跨性别者的称呼。在泰国，跨性别者在娱乐圈很常见，社会对他们也非常接纳。而在日常生活中，你经常会看到变性人，他们完全融入了社会。相比之下，中国对多元性别的接纳度还在逐步提升，虽然有进步，但整体上还是比较保守。泰国这种性别文化的开放性让我感到非常新鲜，也让我看到这个社会的多元和包容。
说到节日，这也是中泰差异特别大的地方。中国春节大家都熟悉了，家家户户团圆，吃吃喝喝放鞭炮，那氛围真的没话说。但在泰国，泼水节绝对是年度最嗨的节日，也是他们最隆重的节日——泰国新年。每年这个时候是泰国游客最多的时候，而全泰国都变成了水枪战场。无论男女老少，大家拿着水枪，甚至是水桶互泼，路上经过的车辆、行人，谁都逃不掉。这样的新年仪式，酷不酷不说，但是很解暑，有没有？今天就聊到这啦。其实中泰之间的差异还有很多，如果你对泰国的生活有兴趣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我会继续分享更多有趣的故事和实用的小贴士，也欢迎留言告诉我你对泰国生活还有什么想知道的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